白色和蜂糖1:1调和，整甲涂抹，薄涂就好，不用照灯。我们蘸取蜂糖，在甲面点泡泡。倒流，照灯，整甲涂抹蜂层，我们拿出模具，滴入1/3的滴胶，把边缘都涂好。在模具里，我们涂上之前混合的白色，蘸取功能胶，滴入模具。功能胶质地比较稠，做出的效果比蜂层要泡泡要更完整。流平，照灯。我们选取透绿色，涂抹2/3，在透绿上面我们直接滴入滴胶，照灯，在甲面上涂抹食品胶，做好的模具我们放在甲面，照灯，刷上蜂层。